这战斗力，一听说有人抢到烤肉啊，战斗力更猛了，这连睡着都不放过啊，真有速度啊，两分钟就把所有人全都解决了，给你两个医疗箱回血啊。为什么要医疗箱啊？我也没受伤啊。你现在是没啥事儿，你受的是内伤，一会儿你的血就越来越少了，不出一个晚上你就会七窍流血身亡啊。真的吗？这有这么严重吗？当然有了，你吃就完了，我还能害你不成？主要啊，这个医疗箱呢快过期了，不用白不用。你还是个人吗？医疗箱过期了你还给我使？这要是导弹过期了你还得给我一下呗。啊，那不能，因为我没有导弹。不过你这点倒是提醒我了，我还得做点导弹呢。不愧是我的狗头军师，有我那么三分之一的智慧，既然你有这个想法，那我做好了，首先给你来一炮弹，看看你能不能扛住。我感觉就凭我给你的这套战甲，咋的我得扛住五个炮啊。啥五炮？你长脑子了吗？我这小身板别说五炮了，一炮都见阎王去了，你当我是装甲车呢呀？没想到堂堂著名的太空战神连五发炮弹都顶不住。哎，那是算了吧，我刚刚还是再培养几个野人吧，我一会儿就做牛奶糖，给你这些装备全都给卸下来。对，我能行，我可以，不就是五发炮弹吗？哎，都是小事，我就说一句，能不能给我配一组医疗箱啊？哎，那都小事儿啊。对了，导弹都需要啥材料来着？小伙伴们，你知道的吗？评论区留言哟。